12月12日，英国外交大臣詹姆斯·克莱弗利发表他作为外交大臣的首次重要演讲。根据英国媒体报道，他将启动所谓的耐心外交，敦促在拉丁美洲、亚洲和非洲建立新的伙伴关系。克莱弗利表示，英国需要制定长达20年的政策目标，涵盖从贸易到气候变化等领域，即使在国内没有立即可见的红利。他说，印度尼西亚和巴西等国家的人口结构比帮助建立二战后全球秩序的英国传统盟友年轻得多，他们的影响力将越来越大。我下定决心，我们将对塑造世界未来的国家进行信心投资。他说，我们不能只依靠我们先前存在的友谊和联盟。此前，英国媒体透露称，克莱弗利将于周一开启其所谓的耐心外交，旨在与巴西、肯尼亚、南非和印度尼西亚等快速发展的国家建立更牢固的长期关系。克莱弗利及其盟友曾表示，以往英国将注意力集中在其主要盟友或中俄等构成某种威胁的国家上，但在中间地带还有很多国家，英国需要给这些国家更高的关注度。克莱弗利强调，在未来的几十年里，世界经济和权力的更大份额将掌握在亚洲、非洲和拉丁美洲的国家手中，英国的提议将根据他们的需求和英国的优势量身定制，涵盖贸易、投资、发展、国防、技术和气候变化。金融时报称，克莱弗利将该策略称为耐心外交。上海外国语大学上海全球治理与区域国别研究院英国研究中心智库研究员李冠杰12日接受环球时报记者采访时表示，英国外交大臣意在推行的耐心外交可能受制于本国不协调的经济结构以及不稳定的政治环境。一方面，约翰逊政府推行全球英国战略的主要手段是外交发声，但见效不大，因此苏纳克希望转向更加务实的经济外交来提升英国的国际地位。但需要注意的是，英国经济的构成以金融等服务业为主，适合其经济外交的对象为发达国家和中等发达国家，所以英国很难在经济领域推进与巴西等发展中国家的外交关系，仅仅只能与他们建立一些常规的经贸往来。此外，克莱弗利在演讲中提及中国，称注意到中国在过去50年中崛起为经济超级大国。在演讲前夕接受 BBC 采访时，克莱弗利认为中国在全球舞台上极具挑战性，并表示，我们需要从长远的角度考量，捍卫几十年来保护我们安全的原则和机构。但他同时也认为，中国是气候变化等领域潜在的重要合作伙伴，英国政府仍将寻找机会影响中国朝更好的方向前进，并与中国合作，在力所能及的地方做出改进。英媒注意到，克莱弗利没有重复新任英国首相苏纳克关于中国的激进看法。2周前，苏纳克发表了上台以来首次外交政策演讲，承诺为英国外交政策设定新方向。他在演讲中表示，中英关系的黄金时代已经结束，并强调不能简单忽视中国在世界事务中的重要性。英国将以务实方式应对竞争对手。英国独立报称，相较于7月将中国称为最大威胁的言论，苏纳克11月的演讲标志着英国对华强硬态度的大幅弱化。李冠杰认为，尽管当前英国在战略上将中国定性为最大长期威胁的主基调没有改变，但其已经开始重新评估与审查对华关系。未来，英国可能将中国的威胁性降至与俄罗斯并列，也可能将中国视为合作性竞争对手。因此，苏纳克等英国政客当前不再强调此前立场。李冠杰分析称，根据英国军情五处近日表态来看，英国可能将延续美国对华政策的基调，即在竞争领域强化竞争，在合作领域开展合作。预计苏纳克将按此基调调整对中国的定位以及相关政策。苏纳克政府大概率不会像英国前任首相约翰逊那样，对华采取冷战式对抗模式。